大家好，我们这组要介绍的是取之于社会，用之于社会。那这个是在介绍老人的福利的这个政策。那这个背景时空是在台湾目前面临到高龄社会还有少子化的问题。那已经有学者说，台湾2025年会走向超高龄社会，以及目前现在的那个少子化问题。那少子化跟高龄化的问题呢，会导致那个学校招生的不足，还有高龄社会会造成健保上面的负担。上面国家发展委员会的人口推估查询系统已经说，台湾老年人口的问题会越来越严重。那从表中也可以依稀的看到。然后另外一个版本是出生率以及死亡率的趋势。那从2020年就可以看到，人口出生率和死亡率已经达到了死亡交叉。那我们的解决方案是可以去寻找一些大学已经废弃的校舍或是一些私人土地，就是看能不能翻新或是提供给老人学习的场所，像一些英法族大学。那对于拥有土地这个部分，如果像是财团拥有土地的话，那一些所得税跟土地税就可以减免。那如果是一般人的话，那他可以抵免的比较多。而终身学习是很多人重要的事情。那现在因为医疗水平的上升，老人也可以去选择自己想要学习的东西。我们这组的内容就到这里，谢谢大家。